手机送修却怕你的照片跟讯息被看光光吗？今天教你该如何把重要的 APP 通通都上手起来吧。我不要给那个维修人员密码就好了。有时候如果你没有留在现场，维修人员要测你手机的功能，都需要你的荧幕密码解锁。这时候你是给还是不给呢？那你刚说的方法是什么啊？来，你手机给我，我教你。首先，我们一样打开手机的设定，荧幕使用时间。点进去之后，你必须已经先设定好一组荧幕使用时间密码，像我是已经设定好了。接着，我们在网上这边会有一个 App 限制，我们把它点进去，按加入限制，输入你的荧幕使用时间密码，不要被人家看到的 App， 我们把它选起来。我们这边就选照片以及我们的 Line， 按一下加入，再按下一步，把时间设为0小时0分，并且达到限制时主档必须要打开。我们按下加入，这时候你看到照片跟 Line 每天0秒设定完成了。我来看一下，它可以要求增加时间呢，再1分钟是什么意思？我发动陷阱卡，再1分钟，再给我开一次。等一下，我跟你讲，这应该是一个 bug。它会给每一个 app 都一次机会可以再1分钟，再过1分钟之后，我们再来看看还能不能使用这张陷阱卡。哦，所以再1分钟就可能不能用了。它再1分钟之后就没办法按了，我可以再要求增加时间吗？他就要我输入密码嘞。没错，你看吧，所以那个功能就只会给你一次的机会。像我们现在的 Line 以及我们的照片都没有办法再使用什么再1分钟，它就彻底的锁住了，除非你输入荧幕使用时间密码，并且荧幕使用时间密码不一定要跟你的荧幕密码相同。所以如果别人要测功能的话，你就给他你的荧幕密码，而你的隐私的 APP 就直接用荧幕使用时间密码锁住，这样子就不会有任何冲突的问题啦。但是要先把1分钟的扣打用掉。没错，记得先用1分钟的扣打。贴心提醒各位，这样的设定在5月12点的时候都会重置一次，所以这个功能就会比较适用于短期的维修咯。这女朋友查手机的时候也可以用吧？哎，这你说的哦，我可没有这样讲啊。你还有什么好方法可以来保护自己的隐私吗？底下留言区大家来分享看看吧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，帮你忙。